中美之间的博弈发生了新的变化，变化来了。尹锡悦先让韩国呀被整个世界笑话了一遍，叛乱了这个闹剧，然后叙利亚瞬间变天儿。为什么这两件事集中爆发呀？想过没想过？咱们先看亚太这边吧。亚太这一局明显是美国输了，对吧？毕竟都知道韩国对美国来说意味着对抗中国的最前沿呐，韩国就是美国对抗咱们的前沿，而尹锡悦又那么无底线的配合美国，然后日本呢现在彻底摆烂了，在这种情况下一度成为美国最给力的工具，就是朝鲜半岛，一下子什么呀，搞成了什么呀，升级的朝鲜半岛。结果呢，美国在亚太这一局没弄好啊，尹锡悦叛乱的闹剧直接开始了。而一看尹锡悦这边成这样了，美国也直接把尹锡悦抛弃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尹锡悦没真正起到作用，而且尹锡悦这回还没有通知美国就私自搞事儿，你等同什么作乱呢？对不对呀？所以美国这回把尹锡悦放弃。二，就是尹锡悦已经在韩国成为了什么过街老鼠般的角色，典型的尹锡悦在美国那儿失去了价值，所以尹锡悦被迫下线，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美国在亚太这局已经陷入了孤家寡人的地步，没人帮他，日本摆烂，韩国不中用，咋整啊？对吧？只要是个中国人，我们必须得团结一致啊，一致对外。现在诋毁俄罗斯的，我跟您这么说吧，全是什么呀？跟咱们不对付的。只要现在我们能站在俄罗斯这边，能够有这个想法的，那你就一定是什么呀？政治正确性，你就一定是个中国人。有人说别扣帽子，我给谁扣帽子了？我谁的帽子也没扣啊。直播间6万多人，我觉得我说的没错啊，对吧？而且现在说实话，天儿越来越冷了。对，咱们直播间的老铁们，我宋飞没别的能耐。开播每天带着任务。对，首先必须你让我带货可以，这个产品一定要好，不好的产品我不带，对吧？第二，什么佣金不佣金的我从来不在乎，我就一点，只要大家伙能开心我就开心。而且我还有个要求，就是应时应景的给大伙送福利。大家不要去埋怨我带货，所以不要埋怨我们去带货，我们是背着任务带的，否则我就没法在这个平台开播了。对，这么说能明白吗？但是宋飞今天一定给你们做出一个样子来，也给所有的军事主播打个样。必须的。天冷了，咱们今天啊带货可以，一定要带什么呀？最合适的产品。是。所以我今天把咱们不能说最大，但是我可以说是排在前5的，咱们这个服装制造业的一个老大，咱们请到直播间。在全国所有的万达，包括其他的这些商场里边，都有专柜的，好吧？我们换季就换出点新鲜感来。来，请涛总来。好的，大家好，直播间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，下午好啊！飞哥讲的太好了，现在中国越来越强大，中国万岁！好，今天飞哥，我给你带来一个我们线下的品，好，不是电商品。王炸机制的产品，羽绒服，别着急，来，今天这个东西比羽绒服可牛逼多了。大家有没有见过这是什么衣服？这是一款派克服。派克服，我跟你们说，你们别说羽绒们，派克服的保暖效果比羽绒服保暖效果3倍，好吧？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衣服啊。首先，它这个外面啊，采用的是3方面料。防水、防油污，防风，防水、防油污，给我们看一下，测试一下。来，大家，我给你们测试一下。飞哥帮我拿一下，好吧？来，我给老铁们看一下啊。首先，我测试一下防水功能，好吧？来，看到了吧，老铁们？来，水，雨水不沾，防油污，酱油，搞里头。
可乐，来，看到了吧？让你冬天穿着，雨不进，雪不进，好吧？来，拉链，经典的玉米芽拉链，而且门襟全部加上暗扣的，里面来打开给大家看一下，整张银狐绒内里，银狐绒外加一个石墨烯自发热，让你穿上锁温保温，好吧？来，飞哥，你上身穿一下，这个效果很好看的，这个尺码应该适合你穿。个板正，感受一下啊，感受一下，是来，它的保暖性是羽绒服的3倍。对对，看这兜，呵，是两侧有一个斜插口袋啊，而且斜插口袋带暗扣的。正常的他们的派克服，低价位的派克服，它这个都没有暗扣，斜插口袋加一个暗扣，好吧？还带一个大帽子，帽子可以脱卸的啊，帽子两边还带一个抽拉绳，可以系紧系松。内里来，全部都是银狐绒内里啊，这还有内兜，还有内兜，太板正了，这本来就是一定的板板正正。是说句心里话，穿上它呀，首先它比羽绒服还要轻，轻，它不沉啊。对。二，这个绒银狐绒内里，银狐绒对是整体保暖，是越穿越暖。我这么说大伙儿能懂吗？就这么一件衣服，这一件冬天就能过冬。袖口全部都是加上螺纹的啊，螺纹双层袖口啊，防风啊，不会起球，不会变形，不会掉色，钢丝球。来，看好，飞哥，哎呀，这质量，这个衣服讲完吧我是说吧，多少钱？保价，不是电商货啊？嗯某蓝之家还有一些大品牌找我代加工的，然后也不多。后面呢，全部都是一起的啊，后面全部一起的，下摆全部都是做到了全部包边的。对，这个防风，这两侧的话还可以收拉，这些都是亮点。对，这两侧可以收拉，帽子可以拆卸，懂了吧？对可以拆卸。对，而且你看它穿到身上，它一点不臃肿，不臃肿，就是这个穿着还显那个很气派，而且显瘦，很轻松，不显肚哈。不显肚，不显肚很轻松的。不像那种羽绒服，羽绒服很蓬的。对对，这是羽绒服的保暖。对最后面料脏了就直接三防面料啊，如果脏的话，你回家拿个湿毛巾擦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个派克服的话是羽绒服的保暖3倍，冬天可以穿到零下10度都可以，里面穿一个打底保暖加绒的衣服就可以了，好吧？确实是一共3个颜色啊，防刮耐磨的啊，3防的啊，黑色还有2个啊，看一下里面，来看一下里面，我脱下给你们看一下。细节给你们看一下细节，里面绒全部都是银狐绒不倒绒的啊，加上一个石墨烯自发热的内里啊。哦，它穿一会儿这儿都是热的了。对，穿过之后对，你这个石墨烯它都是热的，能锁定你身上的温度，锁温保住你身上的温度，锁温保温，好吧？袖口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细节上面啊，全部都是螺纹的啊，你看螺纹防风袖口，双层螺纹防风袖口，就这个季节刚好可以穿。再过几天是吧？是这几天还有点热。东北有的地方下雪了也可以穿，东北可以穿了。对，东北可以穿，东北可以穿了。就是到我们这儿，我觉得这一个冬天呢，我就一个短袖，一个这个，一个这个就就足够了，足够了。是就足够了。3个颜色您可以选择呀，就哪个颜色比较喜欢，您可以选择，没问题。我还是那句话啊，就是咱直播间呢，就是开门见山。对，我不喜欢去什么所谓的什么这个什么补点啊，那个什么补点啊，没意义。对，啊，没意义，因为今天我是带着任务来的，也到了冬天了啊，平台给我的任务就是放冬装。那你说放冬装的话，我说实话，我宋飞可以拆卸啊，来，我这样看看，对，这帽子是可拆卸的，可拆卸的，到时候拆下来之后，它1方便您穿戴，2方便您洗啊。对。然后想上上就直接有拉链的，直接可以帽子可以上上，想戴就戴，不想戴就可以不戴啊。确实是啊。宋飞老师，我今天坐这，宋老师1分钱不赚。不是1分钱不赚的问题，我还他妈赔了人情呢。我不知道有多少主播能做到这点，但至少我宋飞做到了，对，好吧？
如果您觉得还是不满意的话，我真的无话可说。我只想说，您收到货之后，您去对比一下，对，您就知道宋飞今天到底给你们这个价钱合理还是不合理。如果您拍了，您想一想，您的父亲、老父亲要不要给他拍一家？对，如果您是父亲，您拍了，想一想给儿子要不要也拍一家？对，行不行？咱们一家人嘛，不说两家话了，是拼手速、拼网速，最后再加50单，3个颜色，好吧？好，最大穿到220斤，是我数3个数，3、 3、 2、 2、 1， 1，上马了，最后50单。来，我把细节再给你们介绍一遍啊。面料小牛筋3防面料，来防水防污，来这是水，看到了吧？来防污酱油，来一点没有，可乐，哎，水冲一下就没有了。回去来脏了直接拿湿毛巾擦一下就可以了，防刮烂膜，不会起球，不会变形，不会掉色。买回去起球变形掉色直接给我，好吧？去我给你包邮，回来包你运费。里面整张银狐绒保暖内里，而且加一个斜插口袋，看一下细节，斜插口袋带个拉链，里面可以装啥都可以，装手机、装香烟都可以。袖口全部是螺纹的啊，螺纹防风袖口，后面带一个帽子，帽子可以拆卸的，外加2个防风的，拉链可以拉到里面。我这样的，我给家人们指出一个亮点来，你就知道了。我本来一开始人多，我不想说，现在人少点了，我给你们展示展示啊。何为亮点？我宋飞啊，1.83米，170斤2叉的2个加，我穿的是2个叉，对，拉链不用考虑，玉米牙拉链一点问题都没有。 3000次测试过。然后我穿上，你看还好吧？它最大一个亮点是什么呀？有人问他这个兜，因为中老年人嘛，有的时候兜里边装个钥匙啊，装个啥的，对，它不方便。大家看，矿泉水装进去了，可以装这个都可以。这是个酱油，家人们来，酱油我也装，而且看不到臃肿，你能看到臃肿吗？一点看不到。看不出来。看不到吧？对，我打开它，这里边还有一个小内斗，小内斗。有人说宋飞，你那装完矿泉水还能装？你看，这是我的手机，是不是？是，肉眼可见的手机啊。显臃肿吗？不行。没有吧？是不是？一下就装进去。所有的这一切都是它的细节之处。就有的时候吧，这个服装这东西，关键看细节。有的时候兜浅了、小了，它确确实实大家穿着不方便。兜大，你看这咱护手也没问题，对吧？你说当个小夹克，但实际上呢，里边可是什么呀？金狐绒是吧？银狐绒，银狐绒，银狐绒内里。门襟来，门襟做到了一个防风门襟，来，全部都有暗扣的，来一个，大家看看，而且可以拉到上面，这个，看整个可以拉到上面，保证你的脖子不钻风。帽子可以一戴，帽子可以来两边有个抽拉绳，可以系起来，对吧？你回头骑个电动车干啥？它不会有一点风钻到你体内里面去。后面全部是加石墨烯的。我尽量劝您呐，就是干活穿行吗？绝对行。对，今天这个价格，按照我直播间价格拍，你可以干活穿。你从商场里边1000多，你要拍一个，你干活穿的，我觉得浪费了。对，肯定舍不得。这肯定舍不得。但是今天这个价，你要是觉得你不怕浪费，无所谓，是，真的。但是我觉得我挺心疼的。199，这是行，没问题。老师啊，来200单啊，3、2、1，来吧，涛子，你是真他妈介绍一下来，3防面料啊，防水、防油污、防静电，整张银狐绒内里啊。中美之间的博弈发生了新的变化，变化来了。尹锡悦先让韩国呀被整个世界笑话了一遍，叛乱了这个闹剧，然后叙利亚瞬间变天儿。为什么这2件事集中爆发呀？想过没想过？咱们先看亚太这边吧。亚太这一局明显是美国输了，对吧？毕竟都知道韩国对美国来说意味着对抗中国的最前沿呐，韩国就是美国对抗咱们的前沿。而尹锡悦
又那么无底线的配合美国，然后日本呢现在彻底摆烂了，在这种情况下一度成为美国最给力的工具，就是朝鲜半岛，一下子什么呀，搞成了什么呀，升级的朝鲜半岛。结果呢，美国在亚太这一局没弄好啊，尹锡悦叛乱的闹剧直接开始了。而一看尹锡悦这边成这样了，美国也直接把尹锡悦抛弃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尹锡悦没真正起到作用，而且尹锡悦这回还没有通知美国就私自搞事儿，你等同什么作乱呢？对不对呀？所以美国这回把尹锡悦放弃。二，就是尹锡悦已经在韩国成为了什么过街老鼠般的角色，典型的尹锡悦在美国那儿失去了价值，所以尹锡悦被迫下线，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美国在亚太这局已经陷入了孤家寡人的地步，没人帮他，日本摆烂，韩国不中用，咋整啊？对吧？只要是个中国人，我们必须得团结一致啊，一致对外。现在诋毁俄罗斯的，我跟您这么说吧，全是什么呀？跟咱们不对付的。只要现在我们能站在俄罗斯这边，能够有这个想法的，那你就一定是什么呀？政治正确性，你就一定是个中国人。有人说别扣帽子，我给谁扣帽子了？我谁的帽子也没扣啊。直播间6万多人，我觉得我说的没错啊，对吧？而且现在说实话，天儿越来越冷了。对，咱们直播间的老铁们，我宋飞没别的能耐，开播每天带着任务。对，首先必须你让我带货可以，这个产品一定要好，不好的产品我不带，对吧？第二，什么佣金不佣金的我从来不在乎，我就一点，只要大家伙能开心我就开心。而且我还有个要求，就是应时应景的给大伙送福利。大家不要去埋怨我带货，所以不要埋怨我们去带货，我们是背着任务带的，否则我就没法在这个平台开播了。对，这么说能明白吗？但是宋飞今天一定给你们做出一个样子来，也给所有的军事主播打个样。必须的。天冷了，咱们今天啊带货可以，一定要带什么呀？最合适的产品。是。所以我今天把咱们不能说最大，但是我可以说是排在前5的，咱们这个服装制造业的一个老大，咱们请到直播间，在全国所有的万达，包括其他的这些商场里边，都有专柜的，好吧？我们换季就换出点新鲜感来。来，请涛总来。好的，大家好，直播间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，下午好啊！飞哥讲的太好了。现在中国越来越强大，中国万岁！好，今天飞哥，我给你带来一个我们线下的品，好，不是电商品，王炸机制的产品，羽绒服，别着急，来，今天这个东西比羽绒服可牛逼多了。大家有没有见过这是什么衣服？这是一款派克服，派克服，我跟你们说，你们别说羽绒们，派克服的保暖效果比羽绒服保暖效果3倍，好吧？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衣服啊。首先，它这个外面啊，采用的是3方面料，防水、防油污，防风，防水、防油污。给我们看一下，测试一下。来，大家，我给你们测试一下。飞哥帮我拿一下，好吧？来，我给老铁们看一下啊。首先，我测试一下防水功能，好吧？来，看到了吧，老铁们，来，水，雨水不沾。防油污，酱油，搞你喝，来，可乐，来，看到了吧？让你冬天穿着，雨不进，雪不进，好吧？来，拉链，经典的玉米芽拉链，而且门襟全部加上暗扣的，里面来。打开给大家看一下，整张银狐绒内里，银狐绒外加一个石墨烯自发热，让你穿上锁温保温，好吧？来，飞哥，你上身穿一下这个效果，
很好看的，这个尺码应该适合你穿。木板针，感受一下啊，感受一下。是，来，它的保暖性是羽绒服的3倍。对对，看这兜，呵，是看两侧有一个斜插口袋啊，而且斜插口袋带暗扣的。正常的他们的派克服，低价位的派克服，它这个都没有暗扣，斜插口袋加一个暗扣，好吧？还带一个大帽子，帽子可以脱卸的啊，帽子两边还带一个抽拉绳，可以系紧系松。内里来，全部都是银狐绒内里啊，这还有内斗，还有内斗，太板正这一本来就是一定的板板正正。是说句心里话，穿上它呀，首先它比羽绒服还要轻，轻，它不沉啊。对。二，这个绒银狐绒内里，银狐绒对是整体保暖，是越穿越暖。我这么说大伙儿能懂吗？就这么一件衣服，这一件冬天就能过冬。袖口全部都是加上螺纹的啊，螺纹双层袖口啊，防风啊，不会起球，不会变形，不会掉色，钢丝球。来，看好这个，哎，这质量，这个衣服小孩我是说吧，多少钱？报价，不是电商货啊？某蓝之家还有一些大品牌找我代加工的，然后也不多。后面呢，全部都是一起的啊，后面全部一起的，下摆全部都是做到了全部包边的。对，这个防风，这两侧的话还可以收拉，这些都是亮点。对，这两侧可以收拉，帽子可以拆卸，懂了吧？可以拆卸。而且你看它穿到身上，它一点不臃肿，不臃肿，就是这个穿着还显那个很气派，而且显瘦，很轻松，对不显肚哈，不显肚，不显肚很轻松的。不像那种羽绒服，羽绒服很蓬的。对对，这是羽绒服的保暖。最后面料脏了就直接三防面料啊，如果脏的话，你回家拿个湿毛巾擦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个派克服的话是羽绒服的保暖3倍，冬天可以穿到零下10度都可以，里面穿一个打底保暖加绒的衣服就可以了，好吧？确实是一共3个颜色啊，防刮耐磨的啊，3防的啊，黑色还有2个啊，看一下里面，来看一下里面，我脱下给你们看一下。细节给你们看一下细节，里面绒全部都是银狐绒不倒绒的啊，加上一个石墨烯自发热的内里啊。哦，它穿一会儿这儿都是热的了。对，穿过之后对，你这个石墨烯它都是热的，能锁定你身上的温度，锁温保住你身上温度，锁温保温，好吧？袖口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细节上面啊，全部都是螺纹的啊，你看螺纹防风袖口，双层螺纹防风袖口。就这个季节刚好可以穿，再过几天是吧？是这几天还有点热。东北有的地方下雪了也可以穿，东北可以穿了。对，东北可以穿，东北可以穿了。就是到我们这儿，我觉得这一个冬天呢，我就一个短袖，一个这个，一个这个就就足够了，足够了。是就足够了。3个颜色您可以选择呀，就哪个颜色比较喜欢，您可以选择，没问题。我还是那句话啊，就是咱直播间呢，就是开门见山。对，我不喜欢去什么所谓的什么这个什么补点啊，那个什么补点啊，没意义。对，没意义，因为今天我是带着任务来的，也到了冬天了啊，平台给我的任务就是放冬装。那你说放冬装的话，我说实话，我宋飞可以拆卸啊，来，我这样看看，对，这帽子是可拆卸的，可拆卸的，到时候拆下来之后，它1方便您穿戴，2方便您洗啊。对。然后想上上就直接有拉链的，直接可以帽子可以上上，想戴就戴，不想戴就可以不戴啊。确实是啊。宋飞老师，我今天坐这，宋老师1分钱不赚。不是1分钱不赚的问题，我还他妈赔了人情呢。我不知道有多少主播能做到这点，但至少我宋飞做到了。对，好吧。如果您觉得还是不满意的话，我真的无话可说。我只想说，您收到货之后，您去对比一下。对，您就知道宋飞今天到底给你们这个价钱合理还是不合理。如果您拍了，您想一想，您的父亲、老父亲要不要给他拍一件？对。如果您是父亲，您拍了，想一想给儿子要不要也拍一件？对，行不行？咱们一家人嘛，不说两家话了，是拼手速、拼网速，最后再加50单，3个颜色，好吧？好，最大穿到220斤，是我数3个数，3、 2、 2、1，上板了，最后50单。来，我把细节再给你们介绍一遍啊。
面料小牛津3防面料，来防水防污，来这是水，看到了吧？来防污酱油，来一点没有，可乐，哎，水冲一下就没有了。回去来脏了直接拿湿毛巾擦一下就可以了。防刮耐磨，不会起球，不会变形，不会掉色。买回去起球变形掉色直接给我，好吧？去我给你包邮，回来包你运费。里面整张银狐绒保暖令你，而且加一个斜插口袋，看一下细节，斜插口袋带个拉链，里面可以装啥都可以，装手机、装香烟都可以。袖口全部是螺纹的啊，螺纹防风袖口，后面带一个帽子，帽子可以拆卸的，外加2个防风的，拉链可以拉到里面。我这件的，我给家人们指出一个亮点来，你就知道了。我本来第一开始人多，我不想说，现在人少点了，我给你们展示展示啊。何为亮点？我宋飞啊，1.83米，170斤2叉的2个加，我穿的是2个叉，对，拉链不用考虑，玉米牙拉链一点问题都没有。 3000次测试过。然后我穿上，你看还好吧？它最大一个亮点是什么呀？有人问他这个兜，因为中老年人嘛，有的时候兜里边装个钥匙啊，装个啥的，对，它不方便。大家看，矿泉水装进去了，可以装这个都可以。这是个酱油，家人们来，酱油我也装，而且看不到臃肿，你能看到臃肿吗？一点看不到。看不出来。看不到吧？对，我打开它，这里边还有一个小内斗，小内斗。有人说宋飞，你那装完矿泉水还能装？你看，这是我的手机，是不是？是，肉眼可见的手机啊，显臃肿吗？不行。没有吧？是不是？一下就装进去。所有的这一切都是它的细节之处。就有的时候吧，这个服装这东西，关键看细节。有的时候兜浅了、小了，它确确实实大家穿着不方便。兜大，你看这咱护手也没问题，对吧？你说当个小夹克，但实际上呢，里边可是什么呀？金狐绒是吧？银狐绒，银狐绒，银狐绒内里。门襟来，门襟做到了一个防风门襟，来，全部都有暗扣的，来一个，大家看看，而且可以拉到上面，这个，看整个可以拉到上面，保证你的脖子不钻风。帽子可以一戴，帽子可以来两边有个抽拉绳，可以系起来，对吧？你回头骑个电动车干啥？它不会有一点风钻到你体内里面去。后面全部是加石墨烯的。我尽量劝您呐，就是干活穿行吗？绝对行。对，今天这个价格，按照我直播间价格拍，你可以干活穿。你从商场里边1000多，你要拍一个你干活穿的，我觉得浪费了。对，肯定舍不得。这肯定舍不得。但是今天这个价，你要是觉得你不怕浪费，无所谓，是，真的。但是我觉得我挺心疼的。199，这是行，没问题。老师啊，来200单啊，3、2、1，来吧，涛子，你是真他妈介绍一下来，3防面料啊，防水、防油污、防静电，整张银狐绒内里啊。